今天跟大家分享年菜，我们今天要做的是狮子头。那我们今天做的是比较简单的，稍微繁琐一点点，可是比一般传统做法的狮子头来的简单很多，而且不会有那么多的油烟哦。那大家可以试试看。那首先这边我有看到，大家有看到我这边有花椒粒跟这个八角，先洗一下，稍微洗一下。因为花椒其实到这个我们手上的时候，它有时候还是有些灰尘啊、风沙那边。那平常有时候我们在做煸这个花椒油，比较没有那么在意的原因，是因为它是油嘛，高温去萃取嘛。可是今天不一样，我们今天要把这个要做一个花椒跟姜葱的水，要把它打到肉里面去。如果是脏的话，肉全部吸进去呢，那代表什么？你全部吃进去。你放花椒会不会再吃起来麻麻？我跟你说，花椒是这样，当它借由油去把它萃出来的时候，它的麻味就会非常明显。但如果只是放在水里面，它有什么？它可以去腥味，它可以去掉这个绞肉里面的腥味。然后再来姜，老姜这边拍一拍，把姜也放进来，然后葱，那2根吧，也一样。然后这边就去揉它，然后放点酒，米酒，这些是待会，但没有全部啦，但这些是代表要揉到肉里面去。它会有一个清香味，很香哎。那你想，待会这个先让它泡一下，待会这个我们就依序把它放到肉里面去。那这边我有煮水，先把它维持它的温度。好，接下来我们就要来揉这个所谓的这个狮子头，然后把肉，这个肉拿到手的时候，你要先看它到底是多粗。像这么粗粒的，因为你去菜市场，你可以跟他说，你帮我加能改。就是它绞肉绞2次。那如果说你今天拿的是超市买回来，可能没有那个那么细，你可以先稍微切一下。而且你不觉得这个声音，它就应该过年就有这个声音吗？对不对？因为大家都知道狮子头就是捏完之后你要下去炸，那炸了之后呢，那个油你可能因为做年菜，你可以有很多的时候是有机会可以再用它来，比如说你要做什么鸡肉啦、鱼肉，你还是可以过油，所以那个时候你会觉得说没关系，过年嘛。但你平常的，你如果想要做这个菜，难道你为了要炸这个狮子头，你要去过油吗？它就比较麻烦一点。那当然今天是年菜，可能刚好你买了我们家3样年菜，对不对？你只要再补个2样，这个其中的1样，那你就不用再弄那么多油啊，麻烦了，对不对？家里如果2把菜刀了，你可以双刀啦，对啊，因为大家只要看到双刀有没有的声音，对不对？你也可以马蹄刀啊。那为什么不用马蹄刀呢？因为我不会，好不好？你不会，这2把刀不一样。他讲这边2下，这边1下，对不对？但我不会。有吗？不用。踩到，被马咬过。好，接下来，当然我们会打水进来啦，但是任何的猪肉料理，我会真心建议就是我会真心建议里面放姜，因为姜是可以去腥。你在吃饺子啊，各位朋友，你在吃饺子的时候，你以为里面没有放姜吗？我跟你说，放很多姜汁，你吃不太出来。你可以看我们
其实姜的量蛮多的哦，但是我会建议大家姜切细一点。好，切细细的，有没有？好，然后就把它放到里面来。然后呢，来一点蚝油，这都我自己做法啦。哦，你们可以斟酌一点点蚝油，大概半汤匙左右吧。蚝油的功能是让它吃起来甜，哦，然后来点盐巴、糖，然后一点点酱油，一点点不要多，一点点，好，这样。我会再放什么？我会再放豆腐进来。那豆腐跟肉的比例差不多就是2:1。那你如果说我喜欢豆腐多一点，你可以再多一点，没问题，直接捏碎它。不要背这个音。哦，然后这边我还会有一个，对，差点忘。哦，可以放点葱花进来。那葱花，葱绿就好了啦。好，要把它放过来。好，对，再加一点芝麻油，加点香油，比较香啊。好，这样就好。要不要白胡椒？要。我之前不是用那个大罐的白胡椒吗？就有人在问我说：“你那白胡椒在哪里买的？好大罐，看起来很方便。”发现那个大罐不见了，因为用完了。现在这是澎湖买的。好，你看现在是这个粘稠状，对不对？好，我把水先过滤出来，不要小看这一盆水哦，这一盆水会让你的这个狮子头吃起来它格外的清甜。然后来一点，分批哦，不要一次太多哦。好，再来一点。如果你有时间，你可以用炸的，炸完之后把它放在一个有点像我们那个排骨酥汤，有没有？你要放一个碗里面，然后放白菜，然后里面倒一点汤汁进去，然后就去用蒸的，哦，像那种喜宴把它蒸，那一颗一颗也行。那今天我们今天做的真的要，我觉得要家里方便做了。哦，啊，你打到什么程度嘞？打到你看那个锅子啊。还有不是锅子，碗里面有绒毛出来，有没有？像这个，有没有？像这个，对，像这个，这代表说差不多了。哦，好，火关小，拿一根汤匙，有没有？像做丸子一样。你如果是狮子头就不是这样子，它水不能滚哦，因为水一滚，它就不会凝固在一起哦，它一放进去就散掉了。像狮子头又像川丸子。狮子头为什么叫狮子头呢？它最后吃的时候要怎样？有点像化掉，要非常软绵。如果你做的狮子头不软绵，那就不叫狮子头。而且那时候要用筷子这样轻轻一拨就下来，那个才叫狮子头，对不对？那你如果说硬邦邦的，那叫川丸子，或者叫丸子、肉丸子。我们现在准备白菜，白菜也是狮子头必备的。那我们要把时间省下来啦，所以说我这边白菜会做一个比较取巧的方式。那这样是不是变薄了之后，待会它软得快，所以我们待会在煮的时间也可以缩短。好，接着就要捞起来了，捞起来小心喽，哦。熟了，熟了，熟了。其实现在就很好吃了。好，好，我们先来煎它，放油。
现在就把它放进来。它煎到什么程度呢？看你喜欢你的那个焦的程度到什么程度都可以。对吧？它现在就有点焦焦的。或者另外一个就是，你如果觉得它怕麻烦，你也可以怎么样？就是直接造型做成椭圆形的，像汉堡，你就可以直接煎的，甚至就不用过我刚刚那一关了。好，把它放过来。这边一样有油。刚刚葱白的部分再配个葱绿。再来点油，一点点就好，不要多。这边要让什么？让这个葱有点像葱油感，然后筋放进来。叶子进来，这边弄点汤进来煨，好调味。有点糖、盐，白菜甜都出来了，好，放过来，让白菜覆盖在狮子头上面。然后你这个时候把它拿到锅子里面，你有砂锅的话放砂锅更好，把火打开，滚的时候把它转成小火，然后慢慢让它焖大概半个钟头，待会那狮子头吃起来就软嫩又好吃。我们的狮子头就已经好了，接下来只要把菜拿起来。那记住不要滚哦，因为一旦滚的话，那肉就滚紧了，滚紧了就没有那么好吃了。烫，软了，然后你就觉得里面有汤汁，为什么？因为豆腐会吸汤汁。我们刚刚豆腐压过了，加上肉弄在一起，它在煨的过程当中，它就那个汤就会渗到里面去，所以吃起来它不会那么硬，不会那么柴，它就有点软绵。记住啊，姜一定要放。过年嘛，你煮一煮，越煮越好吃。煮到差不多没汤汁了，记住最后一份留给自己。放点冬粉进去，有没有？冬粉狮子头，那偷偷的在厨房吃就好，不要拿去外面，因为外面人都在打牌。我们就吃点狮子头，配点冬粉，这样就好了。好，试试看。